霍威廉安克利每年暑假拢有替囡仔安排夏令营，而且是已经连续举办了十二年，非常不简单。今年进入第十二年，有七礼拜的时间。那么这七礼拜中间呢，阮就动用到咱的大学生，五个大学生，然后呢，志工呢，嘛只有几十个安尼吼，来斗三工。另外呢，咱有专业的老师呢，再过来安排教咱的小朋友，和咱这小朋友会当伫这七个礼拜中间呢，学到无同款的才艺啦吼，学到伊的迄个礼仪，做人的礼貌。一个到暑假，家长拢爱烦恼，囡仔要叫谁照顾呢？不过这个问题，安克里长出了中，在十二年前就开始开办营队，让囡仔来这写功课、看册。即马有真侪时间也来这斗三工。亲像今日，科技文教工作协会就来这教劳作，而且这劳作真趣味，是和电脑一个民俗技艺有关联。是主题是做醒狮对的主题，然后我们就想说用醒狮的拼贴画，让小朋友就是从小可以了解这个文化，然后就是想说文化的发展，就是想让他们从小就做起，对，所以就是希望就是借由这个东西，让他们了解一些比较传统文化的一些东西，一些意义这样，人生是好的各种上代表性的社团，科技文教工作协会特别将伊的成果提来遮分享。透过多元的学习，这领队除了教囡仔功课以外，品德教育因也相当的注重。应该后毛尾公出来，好的国校，个咱迄个立人国校，有来哈。所以这几年中间呢，真感谢咱各界咧吼，甲咱的长官和咱的真关心咱。咱家庭友善呢，非常每年呢来甲恁关心啊，感谢恁。十二年一旦学一名小学生变成了大学生，安溪暑假营队目前有几多位志工，过去拢曾经伫只读书过，即马已经变成了大学生，嘛当阿只斗三工。记者李明干，从报道。